接下来我们就来看民国105年指考非选题的第2题哈。那这个题目呢是基本题再多一点变化主要就是我们在这个第4章、第7章有提到过的叫做铅直面圆锥运动那过去铅直面圆锥运动很喜欢考主要它考大家力学，也考大家什么能量这一题呢，这个有一点小小的变态它把电场也加进去了，也把磁场也加进去了等效重力场的概念也加进去了所以其实这个题目我觉得其实还是一个蛮不错的问题来，同学，他说如图12所示，好，一个垂直架设而且固定在地面上的圆环那我们在这个上课的时候呢，老师也给你看过这实际的这个教具。内侧呢有一个绝缘材料制成的光滑轨道，轨道半径的大圆心 O， 那重力加速度是 G。如果把质量是大的，而且带有正电荷呢，正电荷是 Q 的小球，好，视为质点。那从 P 点呢，高度是 R。以初速 v 沿着轨道向下射出回答下一个问题来，我们简单看一下这个题目来，各位跟我们的铅直面圆锥运动设定的概念基本上是怎么样？是类似的那我们讲义上呢来，第一小题我们先看他说小球的初速 v 至少要多少才能做一个完整的圆锥运动，才能做一个完整的这个铅直面圆锥运动？那我们以前呢，大家都是背最高点这个最小速率是根号 G 最低点是根号5G 最后呢叫做多一点变化我们以前最高点最小是根号 G 这是根号5G 我给你考个中间这个点好，不过呢基本上都是类似的状况。来，我们讲义上有提到过这个叫做云霄飞车这个叫做铅直面圆锥运动。铅直面圆锥运动主要呢要2个东西第一个2个步骤，能量分一球速率，力学分一球向心力那我们呢之前有提到过，最高点的最小速率呢叫根号 G 最低点根号5G那我假设大家还记得因为这个写这个推导过程也是有一点小小的麻烦那最高点的话呢，就 N 加 mg 等于 m 乘以 r 分之平方，圆锥运动需要什么力向心力最小呢？最小就是正向力等于力所以最高点的最小速率呢是根号 G 那同理呢，你根据这个能量锁恒这个最低点的话，我们可以算出来，这叫什么？这叫根号5G来，各位，那假设呢大家呢前面这些概念都还记得前面这个概念都还记得。那我们现在回到怎么样？回到这个问题来那如果你现在要算怎么样？你现在要算的是 P 点的话怎么办？各位，你要从最高点算到 P 点，或是这个最低点算到 P 点其实基本上都可以来，各位，那铅直面圆锥运动最小的是根号 G 对不对最低根号 G 那你可以这样想，从最高点下降到一般高度，根据能量守恒减少的位能等于增加的动能，所以减少的位能呢叫做 mgr。好，增加的动能1/2mu平方扣1/2m乘上根号 Gr 的平方。好，所以我们可以解出来了，这个速率叫根号3Gr根号3Gr。来，各位，我们利用减少位能呢等于增加的动能，我们可以算出来这个速率叫根号3Gr。好，当然前提是你要先把怎么样？先把这个最高点根号 Gr 或最低点根号5Gr这2个数字其中一个把它算出来。来，各位，这个呢其实不算很难只是你要把这个过程写得很完整。来，各位，接下来这个题目呢它好的地方就是它把这个概念融合一下这个跨章节，我们物理都是这种跨章节，所以有时候小朋友喜欢背那种很小的题型就那种适合小范围的考试，那种老师常讲叫小考型的选手大考就嗝屁了，你知道吗？对不对来，各位，你看第2题，他说，在这个圆形轨道的区域里面施加跟地面垂直向下的这个均匀电场，那小球的初速 v 至少要多少的时候才可以做一个完整的圆周运动？好，各位，这里面呢，这个就怎么样？这个有个小麻烦来，各位，如果今天多了一个电场怎么办？多了一个电场怎么办？其实你也不要想太复杂各位，因为重力向下电力也向下，对不对所以干脆把这2力合并，形成一个新的等效重力场。所以 mg 加 q1 就变成 mg'，mg 加 q1 mg'，所以等效重力场强度 G' 就是 mg 加 q1 除以 m。所以直接怎么样？直接把 G' 取代第一题根号3Gr 里面的 G 就可以了根号3G' 乘 r。所以这里面就考大家一个东西叫等效重力场强度。所以呢，高2呢我们第4章这个讲义很厚，里面讲到了非常多的概念，你看考试是不是就考出来了这个直接利用怎么样？利用等效重力场强度就可以了那大脑中心的解答里面也提到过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做是可以接受的来，各位，接下来呢第3题。第3题很特别重力场、电场、磁场3个呢一起把它考出来。好，如果说把第2小题中的电场改为垂直钻出纸面的均匀磁场 B， 好，在 P 点呢以初速 v 射出小球那小球呢在抵达圆环底部的过程中，磁力对小球所做的功
到底是多少呢？各位，如果这个小球带有电荷，对不对？这个磁力呢对小球所做的功为多少呢？这个为什么呢？好，各位，这一题呢，这个最后一题小小送分哈。来，各位，为什么呢？因为这里面考大家了哈，答案是做功等于0，因为弱人之力对于这个电荷来讲是不会做功。这弱人之力，磁力呢它一定垂直于速度。来，各位，如果这个力垂直于速度，也就是垂直于物体的话，这个力对它做功，所以磁力对该物体不做功。弱人之力对怎么样？对这个力不做功，瞬间就怎么样？瞬间就秒杀了哈。所以这就告诉了我们一件事：考试有时候也不一定说一定要照着这个顺序做从简单会做的开始做。那整体来说，这个题目呢难度其实并没有很高但是呢考大家的有关于重力场牵制面运动的这个推导与计算，还考大家这个所谓的电场等效重力场强度的合并在我们在电学讲义里面提到过。最后当然就考大家怎么磁力就弱人之力对这个质点怎么样不做功，弱人之力垂直速度，所以弱人之力对这个带电的质点不会做功，里面的一些基本概念。好，所以呢，我希望大家等一下认真的再思考一下这个问题。